你们聊什么呢？刚刚我们跟花花说啊，说如果你要是不知道怎么谈恋爱，就找哥。不用了，我已经学会了。啊啊！学会了吗？<笑>那看来我们是不适合留在这里打扰他们的二人世界了。嗯，走吧。走。小小姐，阿哥，加油啊！那小小姐，阿哥，你们慢点。花花，我真的觉得我好幸福，好幸福，有你。 有小人，还有家人，但有的时候，我也挺担心的，害怕老天把我的幸福都收走了。傻瓜，你会一直幸福下去的。有你在我身边，我才会幸福。 不行，喝多了，睡觉。